看，今天来到这边真的是很压抑跟感动，原因是我到关西这个休息站其实也不是第一次，但是可以说第一次才知道这里原来有这么丰富的一些设备。那过去很多朋友带我来，他们可能也会希望告诉我这里有什么，但是真的不知道从何讲起。那经常最后的答案就只有几个，第一个就是我这边有吃的，那还有上厕所，那你要干嘛？那我还真的没有其他的了解了。那透过今天的一个整个导览的过程，还有我们的 iBeacon 的这个服务，让视障朋友，我相信未来来这个地方，他才会知道这里到底提供了哪些的服务，甚至于也可以靠自己来点餐然后用餐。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贴心的服务。